然后刚才在这里看到这个一次性半年，他说啊可以啊，居然还直播打你。这里有人说啊是哪个哪里直播的，是小孩子爱看的那个平台。然后这里说是 B 站第一男主播妄图，我这里说一下啊，我就跟大家说刚才激战半小时的视频能赚500块吧，我觉得差不多。哎，给你们顺便看一下这个视频收入啊，啊其实我就是报喜不报忧的，昨天只发了一个视频，一个传奇的视频，然后前天发了一个传奇，还有一个足球的视频，但前天那个视频就是有点一般，那天是攻杀来赚，那天视频也挺精彩，但没有昨天精彩，昨天一个视频就赚了1600，啊，然后之后今天是发了4个，明天可能收益2500应该是稳的，3000有可能，反正这个收益还是很高的，这个就和大家报个喜吧。然后昨天那个视频，大家看一下有多少人看，特别夸张的，昨天我们是7:55发的。然后现在是播放了22000，啊，很少有24小时内超过20000的，我基本上很少很少会有这样的视频，证明大家都非常喜欢看。然后你看，一些播放量都有5000了，今天中午发的就5000，他们晚上可能还有人，我可以再看一下，所以我啊非常开心，啊就是这么一点，啊表示谢意吧，谢谢大家。刚才有人提醒了我，这个声望是要买的。我之所以之前还排到第一名，但后来被他们挤下来了。你看一下现在是第几名？是第四名，对吧？这个是因为我没有买。来，我们买一点。商城的这个声望是积分可以兑换吧？哦，这是功勋，功勋可以升官职。这声望是怎么哪里来的？谁能和我解释一下？我不是很清楚。然后刚才这里这个活动给的东西很简单，它就是会给这个邮件，就是。成功防守的第七波、第八波、第九波，就会给这样一些奖励、经验，你看，还有一些贡献。这个贡献可以去提升这个战力的，就还行。然后我们的人其实不需要我也能把这个打完。有压制他们打我伤害疼，好的好的。点获取，声望，前往获取。总镖头，狭路争锋，谁与争锋？声望殿堂。好的，反正就是活动给的呗。那活动我都参加就可以了。活动爆点，好的好的。慢慢来，然后升升级点数分配的话，有几个战士和法师，我这个压制继续点吧，一样点一个，道士我就先不管他，锻造啊就没有什么升的，行会88个人，科技啊可以学习几个，一个加300还行，魔法抵抗加60，战一绝加240，哎加700-800战力也还可以啊。战力丹应该再过2-3天再吃，好，先到这里。然后活动集资兑换又可以兑换一些，剩余兑换一次这个，哇，我们这些肯定全部都能兑换完毕，因为还有好多天呢。道士抵抗，战士压制，这样子。道士抵抗主要是那个人没有来，如果那个人来的话，到时候我们实在不行我们再重置吧，如果实在打不过他。但是以目前来看，我想打他打所有人都很轻松，应该就是我的这个我的护甲和挂坠升得比较高啊，不对，是我的神石和护挂坠，一个13阶一个15阶，很给力。这个第6阶的这个宝物这个护甲其实有点少有点少，剑丹圣骑丹我知道它的范围，别这个别担心，这游戏没劲了，装备没有人管，罪过已经整合了那么多人，这样已经早就发现了啊。刚才有人在这说了说了一句，这个大仙是学妄图做的视频啊，大仙是谁啊？张大仙，啊，哈哈，然后就这吹牛吹得好有意思，直播每天预算10000，没有10000，我这两天可能每天充5000，我觉得差不多，然后明天的话，我就充一个198648 1000 2000，你看，我给你看一下，这是3000 4000加这个刚好是5000，哎，明天再充个5000，拿下那个单日5000就可以了。然后我当然是想拿那个榜的那个充值榜，但是实力不够啊，这个就让给 CCCCA 吧，反正我差很多。充值榜第一是波妞，说不定波妞还可以抢一个，看好主播。好的，我们现在通过了第68层、69层，先不要打，我们打到70层，我们就超过他，然后拿到这个图坦塔的第一名，这个还可以一键扫荡，昨天我忘记扫荡了，突然想到，这里是给宝物灵力。我觉得先扫荡一下，这个差不了多少的，只能扫荡一次，是不是？好，没有扫荡次数了。然后宝物升升级啊，我没有扫荡就少了一些。然后才发现那个国庆节和中秋节叠在一起了，
预祝大家这个节日快乐，希望到时候大家能够看到这个开服第7天的视频。我感觉我们这个进度可能要拖得比较严重。然后这里我们把今天下午打了一下午的这些东西使用一下，然后准备打一会儿一个特别特别精彩的活动。一会儿这个活动特别的精彩，不是我吹，真不是我吹，它是什么活动？给你看一下，啊，领取一下这里的奖励，再领取一下。定时活动是有一个谁争锋，它活动期间可以自由 PK，唯一的幸存者可以获得丰厚的奖励。然后它不会掉这个装备，但是会给一些东西，就给的东西其实也无所谓。看一下哦，超时不可进，哦，这个超级爽，周一三五日开启自由 PK，唯一的幸存者可以获得大奖奖励。好的，我那么多人找个角落，先找个角落待着，谁打我我看谁。啊，准备阶段进行 PK 啊，现在还打不了，他们只是在放这个技能。准备阶段怎么办？准备不了什么，我就把这个技能手动释放一下，对吧？手动释放。好了，让虾米和妞跟我一起走角落，这个是，有团队也有个人吧，就最后只有一个人，可能最后只剩我们会的几个人，那我们要打一下，但是最好抱团一起。行会，保护关了，血少会自动回城吗？不会的，这里面不会自动回城，直接会死。来和他们说一下，我他们说咱们公会的一会儿来右下角，万一回来不哭了吗？设置一下。待会儿要记得试着回来啊，这里死无所谓的，调个10%是个人战，但是他们可以帮一帮我，扛扛伤害，揍揍人，这样的话我胜出的概率更大一些。锁定目标老王图，打死老王图哦，这样子，对，他们都合在一起，哇，那我这个悬了呀，保护哎10%无所谓的，我说了这里面应该不会有这个保护，你信不信？就和刚才那个活动是一样的，不会有保护。好了，刚才我看到这里，他们说的很有意思。这活动还有10秒钟开始了，他们一直在这说"打死老王图"，锁定目标老王图。我们一会儿看一下，准备切换。一次性半年，逐日烈火，莹莹宝宝，哎，怎么要死了？我看我就一丝血。啊！遗憾惜败，一阵群魔乱舞，你不行，败下阵来。啊！就结束了？这真的会被针对？我的天，真的是被集体锁定了呀！那这个活动我玩个啥？我想想，把保护设置回来。我的天呐！我还以为可以打好一会儿。他应该这样设置一下，就每人有几次这个复活次数。哇！我没想到我们那么多人，对吧？我看的不对劲的时候，我砍了一个人。砍那个谁，就很硬的，硬半年那家伙，直接进去火烧半死。哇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这个进去，我以为进去会重新分配，对吧？但也不一定会重新分。我当时在想什么？我可能脑子里有翔，都说了几回啊，我觉得我不怕，我进去就干，对吧？我一个人干一群，问题不大的。没关系，我们就只能含恨去揍一揍 BOSS 了。这 BOSS 12分钟就刷了，来先打转职 BOSS 啊，没有专属 BOSS 杀一杀啊，专属 BOSS 有点菜的，7转 BOSS 我想想啊，打一下这个8转 BOSS 有可能遇到人，除非我现在2000万赞，我可以不怕。好的好的，这是确实被毒打了，哇塞啊！恭喜虾米第一了，大家都说，啊，刚才有很有才的人说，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了。又体验了一把，想体验一把8L 一个人攻杀的感觉。好的，我炉房很高了，我要想办法升魔抗，是吧？法师我一般不放在眼里，基本上我追上就一顿乱锤就死了。但是那个战士还有几个可以和我对抗的，所以我升的是战士的压制，战士的抵抗，优先打这个战士。对，这活动没战士什么事，主要是我被集火了。法师好像稍微好一点吧。对啊，我替那个我们工会的人承担了这个伤害。对吧？虾米好厉害啊！鼓掌！我们就在这儿等着敌人过来吧。来，找到我的这个敌人了。哎，怎么还停了一下？一刀烈火，好死了，没有给东西啊。哎，他是来打波妞的吗？真傻傻的想什么呢？给了
我给了4000万的经验，这个经验还是很爽的啊！哇，红烟，一刀，哎呀，差一点，哎呀，差一点，就差一点，我这个主日没有摁上。来 A 一刀两刀，死了，好死了一个，哇，十转三星的东西，我直接穿上了，我的天呐，那么顺利，我这个 boss 留的我贼耗，我把他勾引过来了，蓝天河，来一刀两刀三刀，我先回去啊，我看一下我残血了，我不想冒险，只要一秒，这里应该是这个。血腥风，一刀没有了，抱歉，来再来，好死了，走，这怎么原地复活啊？那么有种，让他直接死了，你不是厉害吗？一刀没有了，蓝天河你很厉害是不是？血腥风，你很厉害是不是？好，先回去啊。这里我死了一条，我要走位，我知道，但主要是这敌人太多了，哇，这还是有点爽的，帮我重置旋风的来了，因为是你们在这儿在等我。一刀，好，出来，他们两个被我杀了，然后再等我恢复一下，要不就直接顶开，他们俩等级我不知道。能不能顶开？好，恢复完，来等着我，哥哥又来了，你的哥哥又来了，已经怕了是吗？蓝天河，别跑呀，一刀没有了，这装备都不要点捡的吗？哦，这是我的，想起来了，敢抢我的 boss，你死掉了啥？好呢，怎么不会捡装备？一般就捡了的，这字母哥有点惨，邮件看一下掉了啥。死亡通知，是一针锋奖励啊！这个死亡通知好像没有掉，好像没有掉。你看，这个是顺序来的，然后最新的就是这个啊，8:15的啊，就刚刚这个芒山战卓和流光战带啊，流光战带还可以啊，流光战带还行。来一刀，蓝天河打我，大哥你复活快点，巴不得你复活。流光战带我看一下。反正我身上都没有掉就对了。然后刚才捡到一个啥，也是一个四星的，哇，我这四星装备全靠捡，哈哈哈哈。来来，继续去打，哇，爽！室友的还有3分钟，2分钟，我来了，字母哥一刀，两刀死了，又给了个装备。字母哥对我那么好，你是我的大恩人啊！我的天，我对你无以为报。啊，四转道士好像一般，这个很一般。大哥，你死得太惨了吧！啊，我的天呐！哇，来了，一刀，两刀，死！哇，这个我点的足够快，我看他一次血我就摁了一下这个逐日，还是反应很快的。但是他好像没有死。这个被谁放倒？哎，醉清风，你好！哎呀。好，没有了，嘻嘻，两个装备，然后回城了。哎呀，太残忍了，你喜欢看？先等等啊，我又红名了，然后先，哎，先取消一下。来，哇，我的快乐，这就是花钱的感觉吗？我那么爽的。然后这里还有一只，这里还有两只，啊，我们去这里啊，这里没有去看一下，啊，这里。有人来打这个 boss，八刀你好啊，一刀，好把他戳死了，他没有掉装备啊，哎好惨啊，你反应快点，直接回城不行吗？非要来这儿和我刚，他现在就打不了别的 boss 了，你发现没？他11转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这榜上有多少11转的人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一共是8个人，这8个人里面除了我们工会的，其他人，这个 boss 白天就打不了，这稀有 boss 他们就打不了了呀。
就要么是来爆装备，要么是打不了 BOSS。我的天，太惨了！气得他们退游，他们来不了工会，我们工会满了，只能把他们气退游。因为他们想要去一个强点的工会，但是我们工会又满了，所以他们只能去敌对工会。这就是为什么我每次，我们工会都比较菜，对面的敌对势力都比较多，就是这么一个原因。好，使用一下，然后来打一下这边的这个 BOSS。哎，但是祝福油又有15个了，来加5就停，加0，加0，加0，加3，加4，加 5， 好了，停了。我捡一下，哎，他怎么不来了？哦，他在的，虾米在这儿，你怎么不捡啊，大兄弟？我捡几个蓝色我就走了。现在才8点钟，正是他们上来打游戏的时候，对吧？来揍一下，揍一下。这还有个一转的，能不能去杀一下他们小号？一刀，好，没有了。哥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戳一下，又没有了。哎呀，这两个都死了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这个蛋蛋哥纯属误伤，我和他发个消息啊，对吧？来，我们工会啊，不然太容易误伤了。对，我烈火范围打到他了，这个没有办法。哎，证明这种地方，哎，很好补鸟。主任，主任你好，他是敌人的，他是敌人，所以把他杀了。啊，怎么现在热度还高了？我以为很无聊啊，晚上很无，哇，狂刀，这狂刀直接死了，哦，不是，这吕布直接死了，我好像把这个，哦，这狂刀在这儿，戳了一下，把它戳死了，你看就戳了一下就戳死了，哎。又死了，你对我那么好，你再复活呀？我看他还刚卡了一下，对，寻宝得来的，他竟然把我那个吕布打死了。现在低了，你看这第一战士啊，闪闪发光啊，有没有发光？就是很亮，很亮，对不对？啊，足以证明我啊，至少是个前三，是不是？其实我真是个前三。对，我现在不是第一，胜似第一，我现在反而不想提升我这个战力了。对吧，我不是第一的这样一个战力，但是我见人就揍，狂刀退会了，可以拉过来啊，好无畏吗？太想这样下去不行，到时候连 BOSS 都没得打，这是霸刀吧？狂刀我看一下，好 S 一点狂刀，加个好友，好等他下我，把拉下他了。